来，是小天鹅，不是，啊？是小天猫，也不是，来吃肉吧，是小姐妹。那个盘子大，可以吃三个啊。你咋了，宝宝不吃啊？想想还是能吃点吧。吃肉总得想着你们这几只四只比较苗条的女同胞。对，珊珊、丁丁，母女俩吃一盘子，宝宝果果吃一盘子，去。别搞着闻，去，珊珊吃你的，菊宝再讨厌就给他带下楼。多吃啊，小母猫们相对都比公猫瘦，都多吃点儿。长成小小胖富，不是小胖妞吧？珊珊不用你在盘子里吃不行吗？你们盘子还大一些，还叼出一口在外面吃。你看这姐妹俩，宝宝和果果，也他俩吃的就是一进一退，一进一退的。盘子小嘛。但是肉够你俩吃的，这娘俩胃口都好，珊珊和丁丁，大部分肉啊、罐头啥的都能吃，宝宝还是差一些。丁丁刚说完你胃口好，你要不吃啦？不应该多吃点吗？珊珊、丁丁走了，珊珊、丁丁走了，和宝宝、果果，你俩拼桌吃饭啊！嘿嘿，珊珊，你是找不到肉了吗？给珊珊，拼桌吃饭，你们三个一起吃嘛？你们还啊？那把这个给闪闪拿过来，闪闪来，闪闪来，闪闪你过来，是不是没吃饱呢？你还没吃完呢，真是你们，你们这两个家族是不是有点隔阂呀？大帅好看和哎呦与偶像家族，怎么不能在一个盘子里吃肉吗？那天我还看你们。挤一个小盘吃呢，你们试试。宝宝吃完了，吃完了，用你那个小短腿儿，在这成都的街头走一走吧。咋了？果果还在吃，顶顶就想找个公猫去。你闻闻啥？我身上有小猫的味儿啊。小猫，而且还跟你们没有血缘关系的小猫，如果它长好了，你们处好了，以后没准能当你们的小女婿，给你找个小女婿给你们啊！你瞅你们穿梭，猫来猫往的。不吃了，不吃肉都拿走了啊！